好，谢谢淑贤带我们看到是中正纪念堂目前这个玉佛殿的最新情况。好，今天是母亲节，也是艺人白冰冰的生日，不过她依旧是忙于工作，在高雄演出舞台剧，而剧组呢特别在谢幕之后安排了一个大惊喜，送上了超大的剧团照和一个大蛋糕为她庆生，让白冰冰感动的说不出话来。舞台上突然推出了放大的剧团照和蛋糕，白冰冰开始还没回过神，怎么也没想到剧团特别为她设计了这个桥段。那个签名，还有我们的场景，亲爱的冰冰姐永远幸福，志明，哇，她好有心哦，真的藏到哪里去了？还有观众写了小卡片，献上祝福，让她一度哽咽。印象最美的是母亲，因为上帝将她的爱浓缩在您的心里。庆祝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这天是白冰冰的生日，也正好是她独挑大梁的歌舞剧在高雄巡回的最后一场。白冰冰根本没有时间计划如何庆生和度过母亲节，但是剧团早就悄悄计划好了惊喜，在全场观众和剧团的祝福下，白冰冰度过了难忘的生日和母亲节。民视新闻台黄建宇，高雄市报道。